你这样子是不行的嘞。你咳嗽期间你一定要注意忌口，不能吃雪糕，不能吃水果，寒凉的东西都不能吃。尤其是天气热的时候啊，不然你的小孩子肯定会反反复复咳嗽啦，你肯定要忌一下口啦。这个小朋友反复咳嗽，前2天咳嗽刚刚止住，家长一不忍心又给小朋友吃了冰激凌，导致小朋友咳嗽又反复了。其实，在咳嗽治疗期间，家长是一定要忌口的，不能吃雪糕、冰激凌等寒凉的食物和水果，因为咳嗽在治疗期间或者刚好的时候是在排邪的时候，寒气没有排尽，如果吃寒凉的东西进去，就会导致小孩子寒气内生。这种时候，我们把寒气排完之后，一定要巩固脾胃，在脾胃能够运化这些寒凉的食物、寒凉的东西，才能慢慢添加，这样子小朋友就不会反反复复咳嗽。